醬油、牛肝菌、威士忌、烤玉米。年初才集体果蔬化的各大茶饮品牌，怎么最近又開始沉迷於邪修畫風了呢？這年頭啊，進奶茶店沒點閱讀理解能力都不敢輕易點單，打開菜單堪比一本美食詞典。光是茶底就有雪毫沫王、花香奇蘭、糯香碎銀子，搭配的卻是雲南甜醬油、牛肝菌白醬、松茸醬油和甜椒粉。而這股配料玩跨界的風潮，其實早在咖酒圈就刮起來了。什麼折耳根美式、椰子雞冷萃、皮蛋拿鐵，還有最近爆火的解構蘋果馬天尼，它們其實都有一個共同的名字：特調型飲品。實際上啊，特調最早出現是用來給咖啡或酒做基底的，再加入各種元素，呈現出一杯全新的飲品。不知道你有沒有發現啊，這幾年啊，越是大膽、越具有衝突感的組合，就越有話題性。如今呢，這股特調在咖酒捲了又捲後，茶飲圈也終於跟上了。這當中最會玩的就屬喜茶了。從早期的芝士奶蓋茶，到半杯真葡萄的多肉葡萄，把羽衣甘藍捧上頂流的仙體瓶，再到今年8月才剛剛上線，就已經連推5款，銷量、人氣都熱度不斷的茶特調，沒有人比喜茶更擅長打破一杯茶的邊界。只不過問題也來了，茶特調到底是在調什麼呢？下午3點，我需要一杯快樂水續命。這句話成了無數職場人的心聲。當然啊，這裡的續命是一種情緒價值。這2年情緒消費確實成了年輕人的生活常態。盲盒、旅遊、療癒、電子榨菜，本質上都是在通過放大即時快樂來補償多巴胺。而低成本的快樂水也是情緒補給的來源之一。茶特調呢，就正好踩中了這一趨勢，用健康的茶底做基礎，但又加入了非傳統的風味元素。下單的消費者難免會有種拆盲盒的既視感，快樂水加盲盒的體驗。多巴胺直接翻倍，得益於對靈感之茶的信賴，喜茶入局特調本身就自帶關注度，尤其是搞跨界玩混搭。當醬油和牛肝菌出現在菜單上時，很多人捏了把汗，這不是黑暗料理嗎？但事實是，喜茶加上這2款產品的獨特組合，引發了一場集體關注。比起好評、差評，大家更在意的是喜茶讓奶茶不無聊了。而除了話題性，喜茶的茶特調也已經跑出了幾款爆款雛形。首款上線的茶特調雪毫沫王芭樂被評為是喜茶今年的 TOP 1，一上新就登上喜茶熱銷榜前10。而另一款奇蘭蘋果杏特調更是直接被買到斷貨，被網友們集體喊話要求常駐。更別提喜茶堅持使用高品質的真茶茶底。茶特調的本質是茶，雪毫沫王芭樂的雪毫沫王，奇蘭蘋果杏特調的花香奇蘭，都是喜茶自研定制的茶底。在茶特調的研發上，喜茶也一再強調是以茶為主角的，每一杯產品的結構研發都將更加突出茶湯本身的風味。這種對茶底的高要求，也讓更多人可以品嘗到茶的不同一面。當然，入局特調賽道的不只是喜茶，越來越多的品牌也紛紛推出了特調型飲品。那麼問題來了，為什麼大家現在都在做特調呢？答案其實很簡單，現在的新茶飲行業競爭早就進入了白熱化階段。數據顯示，2025年中國新茶飲市場規模接近3000億元，但門店數量也超過了50萬家。在這種情況下，同質化成了最大的問題。你賣珍珠奶茶，我也賣；你加奶蓋，我也加，消費者根本記不住你的品牌。而喜茶這一年就給出了破局思路，它最顯著的變化不是做了什麼，而是不做什麼。首先，它暫停了事業合夥，減緩規模擴店速度，不再依賴明星代言吸引流量，甚至連它最擅長的 IP 聯名都大幅縮減。今年以來，喜茶大規模的 IP 聯名，目前僅有 Chiikawa、星星人這2次合作。摒棄多餘的營銷後，喜茶把相當一部分重心都壓在了產品創新上。僅從最新動作的茶特調來看，從持續熱賣的雪毫沫王芭樂，到引發短暫售罄的奇蘭蘋果杏特調，從話題性拉滿的醬香白托碎銀子、牛肝菌碎銀子特調，再到前幾天剛推出的奇蘭芭樂蓮霧，銷量、人氣、話題性都已經具備。喜茶用實踐做出了最好的證明，而市場也給予了熱烈反饋。長期來看，喜茶推出茶特調，對於持續同質化的茶飲產品研發方向也打開了新的思路。特調型茶飲的研發要求會促進原料食材的創新，現在的特調風味已經不局限於水果和奶，而是向功能性食材、地域特色食材延伸。在這個探索方向下，會跑出下一個明星元素羽衣甘藍也說不定。在持續內卷的新茶飲環境下，茶特調無疑是一個差異化的方向，它將為喜茶、為整個新茶飲帶來什麼？這確實值得期待。